好，接下来屁股往左后，然后再往右转体，好，有一点点往腰背抬头哈，就这样 OK。你可以边观察地上的铁条。看我这边，我这边有点屁股有点偏右边哈，所以稍微左一点点，好，就这样上去。看的是正好上面好，右踩一点上去，再上去，好，上去，要放下，对。后轮顶到后面，1档，就是给它顶就对了，要顶到7档，拿手刹。如果你没有顶到头身突出去，这个是故意给，就是故意给你，故意给后轮顶的哈。OK， 好，出去再来一次，好，7档，尾肩膀到柱子前缘，好，左转，要放下。这样开过去，直到跟马路平行。走2次跑上，好，刹车，好，后退，好，每先把到那个场地，左后脚放下，转到底，我一点点回一度脚放下，再顶上，这样刹车。观察是不是有点大的距离，有点太贴左边的铁条了，稍微右开始往右，往半边好，好，就这样，再放手上，好，接下来走到左边有点宽的。铁条距有点宽，所以它右脚往左踩到它，往前面踩一点上去，再就可以到中间。好，刹住，回正2次跑上，往下，屁股有点偏左哈，稍微右一点点，好，把车直直的，直直的，直的上去。好，停住，空档，1档拿手刹 ，OK， 往下放一下，好 ，OK， 好，好，搞定，好，好，注意再来一次，好，尾肩膀到柱子前缘，好，走，不要走，快一点。好，后退，好档，好，再后脚放下，到底，不过一定要回抬头，头一点，好，就这样后退。
深深跟检查的地方。上去哪里？角度好，好，就这样上。好，好，我再啊，我放下去。然后再踩油，踩油上去。这样 OK，不要转啊。就是因为贴才是比较好看。这做法可能先放到这上去，好，刹住，再放刹车，重新点。好，一档，啊，所以很贴的时候就直直不要转，因为这时候转的前轮就骑上去了啊。好，休息一下，等我一下，马上好出去好。人到柱子前缘，人到右边，好右转，好放一下，转到底，再回一点，好就这样，继续右转多一点，好停住，出不去，打档，我方向左后，要放一下，左转到底，好刹住，好低档，再放一下。雨刷到脚，右转到底，好，右踩一点，好，转到底，好，微一点点，好，刹住，好，按一下那个摇杆，好，我们踩一点，好，慢慢放上去，慢慢调回来。好，往去绕一圈，再来一次哈，再往前出去一点，先贴近右边的墙壁，系统正常。好，再往左闪，好，往左闪。哎，等一下，你看你没闪好，这边会撞到啊，往左转多一点。对，等下记得要闪过这个坎哈，这个花盆，好转，右转哈，绕一圈再过来哈。好，准备再牵引停车场。来，打方向灯，把它直接瞄准，让这台车先走掉。好，走了，开进去。好，油放一点，刹车带着，右转啊，转多一点。好，再放一下，慢慢调回来。好，按一下遥控器。OK， 等一下，等它升上去哈。它黑的是之前有人撞的，小向左转要偏右一点点，够了，打直。这样就够了。哎，对，这样就够了。等到雨刷对到左边的转角再转，往前一点，再多走一点，雨刷到转角，好，转了，边走边转，小放一下，不用转到底，调右一点。对对，边走边调啊。好，开始走直，把车调到车道中间，好，打直，再转一圈，往前走一点，调到跟左边车道平行。好，停一下，打档。对到场地，再多一点点，OK， 对到场地好。等他车，等他开走。好，屁股向左后，再放一下，转到底。等一下，等他一下，不要动。连他也要，我要前面吗？然后呢，就右选择中间。好，停一下。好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所以连他这样转也要打。向左边一点，打直，打直。这一定要再多一次的。是吗？因为他的位置。对，它的位置在更靠边上。把屁股向左后，好，放下，左转到底。回到底回一度就好，一度就好。对。我就想说这个是直的。啊，对对对。好，现在慢慢退。观察左边的左条，这是插满油，再过这边，再过这边。好，
后退闪不过右边哈，所以要前进低档，把车头向右前右转，观察左进，左边观察左进，让左侧身对进左边的铁条，好，对，发力向左后再推进铁条，左转多一点，OK，再左转多一点，推进铁条，推进铁条就成功，往车头上，好，再推进，让把手进入铁条里面，好，一条尾巴再向左后再放一下，左转，再转多一点，把握的，推上去靠平行稍微停一下。好，反正两侧朝上，往上推点，好，停一下，向右进，屁股有点偏右来，左转一点点，进滑手，左为接上，再左回点，往上去看，好，下点油温，好，打直，好，低档，拿手刹车。好，关掉临停灯，好，现在就停进来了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状况，把身体打好，让我们开始开好，前进点，你的肩膀对到柱子前缘，对到柱子前缘，好，右边柱子前缘，好，右转到，回来一点点。靠近点，放手，靠近点，再靠近点，好，后退，尾巴向左后，手到底，自己走，对，手到底，往左后，手到底，好，停车，低档，车头向右前，右到底，到底再回点，好，按一下遥控器，加速一下，好。一直封到底部回一点，机器会坏掉。哦，慢慢搞的哦，跟人一样啊，就是压力太大的时候要放松一点点，才不会 game over。先靠墙，靠近花盆。系统正常，祝您然后左转闪花盆。系统正常，祝您好，大直。平安。我们再去绕圈再进来。